就是一个球带走了夏天的风。又到吃饭的时间喽，看看今天都吃什么菜。第一个菜是泡椒鸡杂，我很喜欢吃这个，好下饭的。玉米炒肉丁，韭菜炒鸡蛋，鹿茸菇炒肉丝。今天还做了一个小鸡炖蘑菇，里面放了我喜欢吃的粉条，蒜蓉蚝油炒的西兰花。好了，菜齐了，开饭开饭。